四十二度，这得赶紧去医院了吧？啊，运功过度了。哦、啊，啊，可能是刚刚没有夹好，我再试一下。怎么会烧得这么严重啊？咱们要不还是想个办法去一趟医院？好了，你再看看，三十七度，这体温计，体温计不会是坏了吧？我没事儿，不用去医院。 好像真的没烧，可能只是着凉了。倒一碗粥，你把它喝掉，然后今天晚上好好睡一觉，明天就好了。嗯我还有点工作，我就得先走了。啊？拿着呀。我走了，你好好喝、嗯、啊。哦、啊啊啊、哦。哦、啊。哦、啊。 手没烫伤吧？我没事儿，就是有点头晕，手没力气。你这么不小心啊？啊、没事儿，我自己来吧。我再重新给你倒一碗。好啊。 我喂你喝吧。在等待，等着谁？在期待，此刻你也心动？我猜，靠近。 好了，那你快睡吧。你这么快又要走了？我真的还有工作。早点睡啊。哦。兄弟，流、哦、鼻血了。哦、哎。兄弟，兄弟。

也许是心天柱。 爹，我帮你煮个粥，先倒一点放这儿，凉了你就可以喝，剩下的中午你饿的时候再喝。谢谢。倒是不烧了，你感觉怎么样啊？还难受吗？这可怎么办呀？ 我也不能送你去医院。